大家好，今天小编为大家带来的是《X 奥特曼之初胜》。城市中突然出现了巨人与怪兽搏斗，队长下达协助巨人的命令，队员回复明白。怪兽将 X 击倒，进一步发动攻击时受到了袭击。X 对大地说：“你的队友真是可靠啊！”大地得意地说：“那是，我们也上吧。”X 说：“好，就是现在，上啊，大地！”大地坚定地看着怪兽，身体进一步与 X 融合。X 的能量炮发出耀眼的光芒，右脚向后滑去，又将手置于胸前，发出技能扎拉蒂姆光线。光线打中了怪兽，使怪兽痛苦的嘶吼。光线强大的威力下，怪兽没能抵抗多久，终于发生了爆炸，怪兽消失不见了。蓝色的光芒汇集，看到这一幕，孩子们激动地欢呼着庆祝 X 的胜利。大地不敢相信地看着自己的手，问：“刚刚那是什么？” X 回答说：“能发出那招，就证明你和我完全融合。虽然是第一次，但已经做得很棒了。” X 看着胸前闪烁的能量炮飞走了。看着远去的 X， 队长急忙下达追踪巨人的指令。可是队员告诉他，巨人消失了，追踪失败。变回人类的大地捡起地上的闪光玩偶，开心地说：“那束光将迪玛加变成了闪光玩偶。你这能力很厉害啊 ，X。准确来说，是你和我的能力。我很喜欢这个装置，只要留在这里，我就能再次和你融合。大地以后还请多多指教。”说完就消失了。大地不可置信地问：“你就打算待在这里了？喂！”在这一片废墟中，明日赖在寻找大地。担心大地的明日赖悲伤地喊着：“大地，快回答我！”前来支援的神人发现明日赖，说：“在那儿。”一边喊着明日赖，跑过来问：“没事吧？”明日赖低着头说：“可是大地他……”忽然听见呼唤声，转头看见大地欢快地跑过来。